24节气中第6个节气，也是春天的最后一个节气。古语春光晓，山川带色青，夜间鸣盖胜，泽水涨浮萍。谷雨之意，雨生百谷。谷雨时节，天气转暖，降水增加，正是各种植物生长旺盛的时候，也是一年中最忙碌的播种时节。春餐谷雨闲，鬓手塞芳烟。雾嫩难迎偶，星河一晚天。谷雨之后，春天渐渐远去，夏天慢慢来临，山更青了，水更绿了，花儿们竞相开放，都不愿意错过这最后的春光。少年一老学兰成，一寸光阴不可轻。不觉池塘春草梦，阶前梧桐已秋深。花儿们知道，没有春天的努力绽放，就不会有秋天的硕果收藏。我们知道，没有年少时的奋发图强，就不会有厚积薄发的强大力量。珍惜这春日里的雨露阳光，拥抱我们的青春梦想，努力成长，天天向上，这才是青春该有的模样。努力成长，天天向上，这才是我们该有的模样。